那么大家好啊，欢迎上每一节目哈。接这一集呢，咱们得讲个硬事了啊。现在又拿下300架的这个订单哈。现在呢，如果说卖给自己这块儿，我觉得无所谓哈，因为本身你自己能够造这个飞机了，是吧？那你自己人去买这个无所谓，是吧？那现在的话，已经累计拿下了28家客户的815架订单，这不是就拿下300架嘛，是吧？那么主要的航空公司的话呢，是国航、东航、南航，是吧？这个是60架。那客户还包括海南航空、四川航空、河北航空、幸福航空以及18家航空租赁公司。那么现在还得到了谁的订单？还得到了德国普仁航空、泰国都市航空2家国外航司，是吧？那以及呢航空租赁公司美国的这个公司的订单，是吧？这就不是开玩笑的了，因为德国的、美国的，是吧？这都得到了之后的话，那么对于这个世界来说的话，就非常猛了嘛。将来你一上飞机一看，这是什么飞机？没见过，是吧？人说啊，这是中国的飞机，是吧？那只要你能乘坐这个飞机，对吧？长期稳定的运营，那将来的话，你在这个世界当中，你必然拿到一个地位，对吧？这个就不必多说了，是吧？所以，现在为什么这个美国波音现在那么急，那么气，是吧？现在总裁拿不到订单，还想参加这个展览会，为什么？都多少得留个眼熟。对吧？多少得留个面熟，是吧？必须得留点这个面子，是吧？那你要是留不下去的话，那我说句实在话，将来怎么办？现在不是要不要跟你竞争的问题，是已经来了，已经要跟你竞争了，是吧？而且已经要跟你竞争了，已经来了，完了，现在德国那边还买了，对吧？那将来这种飞机的输出，将来只会越来越多，对不对？飞机越来越多。在外国的影响力越来越多，那么这个世界的话就进入到一个全新的战国时代了嘛，是吧？那么就不再是两强争霸，空客和这个波音了。那到那一时刻的话呢，历史的大事呢也就当发生了。而且这个东西是，随着时间的变化，对吧？越来越如此，对吧？你就是盖不住了嘛。你一提起中国，一说中国就是啊都落后产业，一说中国就落后产业。那将来在事实层面上，中国的汽车、中国的飞机，甚至中国的高铁，全都进入到世界了。那你再想否认的话，你也没用啊。你能说我坐在中国的造的飞机里说，我中国什么也造不出来，是不是？那当然，可能台湾人能说出来啊。但你说台湾人说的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台湾人信不信呢？是吧？重要的不是信不信，重要的是要开心，知道吧？所以中国呢，只能吃茶叶蛋，对不对？中国吃茶叶蛋，中国吃这个。吃不起泡菜呢，只能说这个，是吧？吃不起榨菜，只能说这个。说这个，他们开心快乐就是如此，就完了。你再往下说别的，那都没用了啊！信与不信也没有意义，也无所谓。重点的是说出来，大家开心就好，是吧？这就行了啊！所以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美国他们呢，你就是说，将来你到这个程度之后的话呢，你就是一句话，不得不认嘛。你认也好，不认也好，那么最终的结局一定是这个结果。这个对于西方来说的话呢，就快掩盖不住了，对吧？你再怎么强调中国这不行，强调那不行，再怎么强调这不行那不行，很多的事物一出来，那人们对这个事物的观感和人们对这个事物的看法就已经发生了改变。到那会儿的话，就该从科技变成钱了。我没说嘛，聊科技聊到最后聊的是什么？聊的是钱。为什么？为什么你一提起美国就觉得美国是科技中心，美国就自然是金融中心？因为搞高科技的地方能够搞到钱，对吧？这是很多人一个非常固有的观念。一提起美国，那就是高科技；一提起美国就是 OK， 是吧？就跟那个当年那个中国合伙人是一样的，是吧？一提起美国，咱们就要到美国上市，对吧？孟小俊为什么非要到美国上市？那当然，一方面是为了能够圈钱，是吧？能够获得这个钱，对吧？中概股到那上市嘛。另外一方面要证明自己嘛，对吧？自己终于成功了，是不是？那终于成功了，怎么能够证明自己成功呢？到美国上市了，只有到美国上市了，没有人能瞧不起我了，知道吧？我就哈拉少了，对不对？再也不是那个连小费都没资格拿的人了，再也不是那个养个耗子是吧，都得要个资格证的人了。我终于成人了，终于成事了，是吧？不就这么个路子吗？那这个观点的话，我觉得就是代表那个时代的观点嘛，是吧？但是未来的当事物出现了，可能未来人家就想象的是该到中国这边来了。对吧？时代的变迁，时代的变革。那我这么问你啊，如果咱们退回来，退到这个19世纪的时候，那个时候你跟别人说，你跟欧洲人说未来的美国是吧，必定是全世界最厉害的地方，
是吧？未来的美国是科技中心，未来的美国是金融中心，人家笑掉大牙，对吧？人家觉得你是神经病，对吧？你跟别人说未来纽约是吧，必定是全世界最厉害的地方，人能信你吗？对吧？人家说我没事我跑乡下去干嘛？是不是这个道理？是吧？那为什么走到今天他也成功了呢？对吧？莫斯科不相信眼泪，莫斯科相信的是实力，对吧？实力到位就是人家流眼泪，实力不到位就是你流泪，对吧？到底是人家流泪还是你流泪？这个东西的话呢，终得有一个人流泪。那你想不流泪，那你只能让别人流泪了，是吧？等你成功了，你也就不用流泪，流泪的就是什么？就是他们了啊。对这种事情的话呢，我觉得你没必要没有信心。随着时间和人才的这个累积，政策的累积，最后出成绩是非常正常的，是吧？现在 C919拿下300架，对于别的公司来说非常的烦，为什么？再给中国一段时间，中国就会出产更多的飞机，等飞机出产的越多，对吧？在这个世界上拥有的地位越深，将来拥有更多更好的飞机出来之后，那么就算你想否认，你还能否认得了吗？没说嘛，玩游戏玩到最后一句话叫什么？叫不得不认，对不对？那为什么最后是不得不认？因为你不认也没有意义了，对吧？你不去认可中国，你不去认可这个中国的实力，还有什么意义呢？没有意义了。你不认，它就在那里；你认，它也在那里。你认或是不认，它都在那里，是这道理吧？你认或不认有什么区别吗？或者我说句不好听的啊，谁在乎你认不认呢？啊？谁还会在乎你认不认？你的个人观感是你个人的，是吧？比如到最后了，你说台湾人也好，是吧？或者说海外的什么人也好，是吧？我就是不认，就是中国就是土哈栏，你再不认没有意义了，人家不需要你认不认，是这个道理吧？人家已经不需要你认不认了。到那个一天的时候，不认也得认，历史的大事是吧？发生了啊，所以呢，这一次呢，外国人也在用，是吧？那么为你扬名，是吧？为你这个去做事儿，这个想阻止是阻止不了的。之所以你上不了桌，是吧？那是为什么？因为你没有一个稳定的市场可以去使用。等你有了之后，你必然能上桌。任何产业都是这样。我觉得没有必要把科技、把科学搞得特别神秘。你可以说你做不到，但我觉得这东西没有什么神秘的，是吧？不是说嘛，不是天顶星的技术来的都行。人家说了，说就是天顶星的也得符合物理规律。对不对？只要你是符合这个规律的，那别人只是研究得出来，研究不出来，那将来研究出来了，中国就不再受制于你们，是这个路数吧？所以呢，飞机是如此，芯片是如此，是吧？任何行业都是如此。将来这些行业，是吧？这些行业就该赚钱了，是吧？当年那个疑问嘛，说中国造多少双袜子，卖多少个虾，是吧？最终才能换一架人家的飞机。现在不用换了，自己开始有了，是吧？将来得换人家去。是吧？你别觉得说那个用飞机送机场，买飞机送机场，是吧？买机场送飞机，这觉得有什么可笑的，是吧？将来那些亚非拉的人，是吧？卖给他们有什么问题吗？对不对？将来卖给他们没有问题，知道吗？他们使着中国的飞机，而且这回像德国、美国他们买了，包括美国自己也买嘛。啊，当然我知道啊，很快，知道吧？很快这东西就来了，是吧？到时候就该说了什么国家安全的问题，就是西方人总在这儿。西方人的最大问题就是总是这样，就是一开始都跟你说的都是那个自由市场的事儿，知道吧？等你真正出事了，等真正到了就是说该这个拼实力的时候，他突然就觉得你这个是国家安全了。你放心，C919上肯定什么安着后门，是吧？窃取了什么秘密，是吧？你放心。但是问题是这东西没有意义，你明白吗？我没说嘛，对于中国来说，对于外国来说，是吧？他们在某一个点上失败也好，他们在某一个点上出问题也好，是不是标志着他们就完了？是不是标志着波音就彻底不行了？肯定不是嘛，对不对？但是问题来了，如果你不去竞争，不是靠竞争得到的，那你也可以不说，是吧？但是你一直跟别人说，是吧？大家要竞争，大家要竞争，那玩到最后，合着只有你有优势的时候，大家是竞争；等你没有优势的时候，你就玩这个市场保护，那你就失去了什么？你就失去了你的号召力啊！等你失去了你对这个世界的号召力，等你失去了你对这个世界的能量之后，那我想请问你，你再想让别人信你，谁信你呢？
你再想让别人去信你，就没有人信你了。那个时候，别人只会大踏步的往前冲。那么到时候等你终于又抓住一个机会想玩什么的时候，那这时候你再想推广可就费劲了，是不是这道理？明明在某一个点上出现了问题，出现了竞争，没有什么问题，但是美国人的思维就是绝不能允许这种情况出现，就是只有我领先的时候怎么样都可以，等你领先了他就给你制造各种障碍。但问题是你制造这个障碍，你失去了别人对你的信赖，对吧？你失去了别人对你的信赖，失去了别人对你的那种信仰。当你的信仰消失的时候，远比你在这些产业消失的时候要重要多呀。那将来某一天，美国比如说又有一个很好的这个状态，说很好的这个产物出来了，对吧？别人不信你了，那你怎么办呢？就理解就好了，是吧？所以，过去呢一直讲走出去，走出去，为什么走不出去？是吧？你到外国去，是吧？到了外国之后，外国就该给你找各种麻烦了。是吧？别人要走进来呢，别人要求你全面敞开。所以我没跟你说嘛，20世纪最好笑的笑话是什么？就是自由贸易，知道吧？你开放了之后全是自由的。我没说嘛，什么叫自由贸易？自由贸易就是人家自由而你不自由，对吧？这就叫自由贸易。等你到人家那儿需要自由的时候，你突然发现你就不自由了，是吧？你各种都是机关暗道，你各种都不是好事，反正你不是好人。但是这东西没有用的，为什么？时代就这么个时代嘛。对吧？这个游戏时代就这么时代，当最终人家突破你的时候，你再想锁住人家，你也锁不住了，没有办法。好吧，那么这一节呢，就到这儿，看下一节内容啊。那么这一节呢，咱得讲个硬事儿哈。那么现在台积电呢，确实有一些已经开始打包，是吧？去美国了，但是那个本身就是要投资美国的市场的嘛。但是能不能完全搬走，这个现在就是争的就是这东西嘛。现在台湾经济部长王美花是吧？过去王美花那简直就是给美国呢就是。那一说就是这个就都是介绍人，是吧？都是那个老中人老保人的事儿，是吧？那现在问题是呢，王美花说怪话了，是吧？王美花说呢，是吧？他说经过台湾40多年的努力，才形成如此有效率及竞争力的半导体产业。那么台湾呢与世界呢在半导体上相互需要，台湾政府不断让国际社会知道，确保台湾和平的重要性，同时呢也会以租售优惠、育才揽才等，是吧？强化台湾竞争力，对吧？那么他强调，应该让国际社会知道，确保台湾和平，让台湾半导体产业等产业继续可以成长，才是台湾对世界经济最好的贡献，否则将会是全球科技与经济发展的大灾难啊！所以什么意思呢？人家的意思非常清楚了，是吧？想把台积电彻底搬走那是不行的，是吧？如果你让一部分台积电的产能去美国，这个没有问题。最先进的那个2纳米不说还要在台湾吗？对吧？美国的政府的目标和方向是非常非常明确的，就是把台湾搬空，对吧？但是王美花的意思什么意思呢？就是确保我的稳定，才能稳定给大家供货，这个也是非常正常的，是吧？为什么？因为确实也是这样的。对于今天的台湾来说，今天台湾还有什么？对吧？时至今日，台湾人还有什么产业，是吧？还有什么东西能够威胁全世界？就是他逼迫全世界必须得跟他合作，必须跟他玩，确实已经没有什么了，对不对？只有一个，那这一个是什么？就是芯片产业嘛，是这道理吧？只有一个东西，就是芯片产业。所以王美花的意思很明白，保住了台湾的芯片产业，才能保住世界经济的繁荣，是这道理吧？那么问题来了，是吧？谁保谁？是你保着美国，还是美国保着你？如果是你保着美国，那你应该把2纳米的这个产线全都放到这个美国去，台积电整个全部打包走。那今天还讲什么这个台湾的优势啊，还谈什么灾难呢？你把这个产业搬走了，不就没有灾难了吗？那为什么还要强调这个灾难呢？没说嘛，谁都不傻，知道吧？等你把这个产业搬走了，彻底搬空了，明白这个意思吧？把这个产业彻底搬空了，那么那个时候就属于你列就好了，是吧？所以现在的话呢，对于这个台湾来说，是吧？台湾在世界的占比到底是多少？对不对？人不是说了吗？王美花不是说吗？台湾晶圆制造产能占全球60%啊！等什么时候全球从60%可能占到6%，咱也甭说6%吧，就20%的时候，那个时候可能真的是吧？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就该这个抛弃台湾了。所以对于台湾来说的话，台湾人看得很清楚，你要钱可以，
对吧？来一帮人拿我做事儿也可以，是吧？你甚至说让我买你的垃圾也可以，但是有一点不可以，就是我这个晶圆，是吧？我必须在我这儿占大头。这是台湾唯一一个产业能保得住的，保得住这个产业，别人对于台湾来说，是吧？还有兴趣，保不住这个产业，对于对于台湾来说的话，那别人就对台湾没有兴趣了。这个道理蛮简单的嘛，对不对？这个道理是蛮简单的，是吧？所以我觉得，走到今天，为什么你看这个世界的人一波又一波的去台湾，那些人也害怕啊。那我这么问你啊，如果现在的话呢，他们都是来台湾，对吧？如果他们都是来台湾，那么他们只需要跟台湾谈就好了，对吧？那甚至呢，什么东西都不需要付出，反正就是说两句甜言话，一说啊都是好事儿，是吧？完了，台湾人就觉得好了，是吧？就 OK 了。如果这些产业啊，如果这些产业全都去了这个美国，是吧？那我也想请问你，当他们都去美国之后，你怎么办？对不对？等他们都去了美国之后，你那个时候怎么办？那个时候还有你的这个好果子吃吗？而且对于美国来说的话，等这东西全都在美国手里掌握的时候，美国人会给你哈拉少吗？会给你讲那个甜言蜜语吗？美国人可能上来就是电炮了吧，对吧？听话都是好事，不听话是不是上来就是电炮了？是不是这道理？是吧？所以对于他们来说的话，你说他们真的愿意把这个产业交给这个台湾吗？啊，真的愿意交给美国吗？他们也不乐意。所以说白了呢，什么时候是吧？这个真正的占比，比如说从60%是吧，降到20%了，是吧？降比降下来了，那到了那一刻的时候呢，也就真到了破案的时候了。没到那一刻的话呢，台湾人到底是在抵抗还是不是抵抗？这个问题不是由咱们回答的，是由台湾人自己回答的，对吧？台湾人只要能够一直在那儿抵抗，是吧？这个游戏的话呢才 OK。如果不能在那儿抵抗的话，那就属于你理解就好。所以这个对于美国来说是美国最烦的。而且现在你看啊，佩洛西老太太现在不是说有点要退了吗？萌生退役了，是吧？咱不管说那事儿啊是真的假的，是吧？咱们不管那个事儿是真的假的，是吧？有一点可以很明确，中期选举只要输了，佩洛西可能就得下去。佩洛西只要一下去，佩洛西访台所带来的一切的这些，是吧？美国哈拉少这些东西可能就都要贬值。那我想请问你，那个时候怎么说？对不对？那个时候怎么说啊？到那个时候，美国内部他会较劲较得更狠，就是最后的这一波冲击即将来到。只要台湾能够扛过这一波冲击，知道吧？完了，这个芯片战略的话呢，时好时坏，一会儿好一会儿坏，反正就是往这个游戏往这下维持。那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就非常麻烦了。那个芯片战略就真的完蛋了。所以你去看王美花这些人，他们过去简直就是美国代言人，是吧？今天的这些美国代言人为什么不替美国代言？为什么要替台湾自己代言？为什么？就是芯片只要一走，台湾就没有任何价值。这个东西太明确了，这还用什么别人说吗？这还用什么任何人告诉你吗？这都是吧？这都是秃子脑袋上虱子，明摆的是，对不对？那到时候美国能不能拿走？美国如果拿不走，美国精心的搞了这么多事儿，是吧？全白费了。那这个当然对于美国来说，美国肯定接受不了。当时他怎么跟这个台湾说，他怎么跟台湾嚷嚷，是吧？那是他的事儿。但是问题是，他现在他能不能够有能力，是吧？在这个事情上较劲，那可真的是不好说了。那个说句实在话，那个真的不好说了。对于台湾人来说，台湾人扛得住这一波，台湾人才能谈未来。而且这么讲，我讲一句实话啊，即便是将来谈合同，台湾人也得有筹码才能谈合同，明白这意思吧？就比如说我大陆之所以容忍你，是吧？说大陆比如说将来跟你合同了，我容忍了你，那你也有资格才能跟我谈。如果你什么都没有了，那你就等着听招呼。到那个时候我反而不急了，明白这意思吧？我慢慢料理你，你只有一些东西对我来说我觉得很重要，我觉得很有必要，那么你的价码才高，是吧？等到那个时候，到变成了你急我不急的时候，那我慢慢抻你，明白我这个意思吧？就是中美博弈完了，中国获胜了，台湾这块这个败了，明白吧？就台湾这，而且将来比如说芯片产业这块，中国已经彻底拿到了，明白吧？那到那个时候谈判的过程当中，就是你急我不急，所以说白了，留给台湾的时间也并不多了。等中国大陆把这个东西玩明白了，玩透了，把芯片这点事儿玩明白了，明白吧？你再出来要挟也好，你再出来讲什么东西也好，
对不起，你的谈判筹码和你的谈判价格可能只能是一跌再跌。所以台湾人如果连芯片这个东西都保不了的话，将来不管是美国人也好，还是中国人也好，这个双方都会给他压力，大陆这块都会给他压力，知道吧？他只有说他保住这个，将来他能拿这个东西跟你谈，因为那会儿的话，是吧？正好呢，这个大陆这块芯片产业呢还没有完全突破，对吧？但是中美博弈已经完了，明白这意思吧？在这个时刻的话，你才能玩，你才能跟中国聊，才能跟中国谈。否则的话，你一旦让大陆突破了这个产业，对不起，到那个时候你跟我谈的时候，我的筹码都要重新记，因为你没有资格用这么高的筹码跟我聊了。那个时候对于美国来说才真是麻烦的事，对于台湾来说啊，说错，对于台湾来说才真是麻烦的事。所以这里边这么讲，台湾人保得住这个芯片产业，后边的事情他还能聊，他还能谈。台湾人保不住这个芯片产业，那是他自己的事啊，他最后他扛得住扛不住是他自己的。他扛不住这个产业，将来谈判的他的筹码只会一跌再跌，因为你没有什么了嘛，你芯片产业没有了，到时候会引起你的经济危机，你的金融危机。等你经济危机、金融危机了，你人均收入马上就下来了，明白吧？那个时候引发了你的产业地震，引发了你的产业问题，因为你台积电如果走了，芯片产业走了，那么芯片产业围绕在身边的这些配套企业都会走，明白吧？那这样一来的话，台湾马上就空心化了，马上就掉下来。那个时候你再找我谈判，知道吧？你的筹码就低的不能再低了。那将来对我来说的话，你可能就是，如果将来谈判合适，你可能是台湾特区，对吧？就跟那个香港特区似的。如果你这个东西你都保不住的话，那对不起，你可能是福建省下边的了。明白我这意思吧？你可能就是福建省以下了，明白吧？就你连那个你都谈不了了。这个真的不是开玩笑的，因为这个世界是这样的，说是两岸一家亲，但亲兄弟也得明算账。是吧？您不能说您一分钱不值了，完了之后您还跟我这耀武扬威，您谈不到，对吧？您有能力，您跟我耀武扬威，这也没问题。您没有能力了，您别跟我这儿较劲，是不是？您跟我较劲，您可以较劲，但我可以不听了，对不对？到时候我反过来晾着你，完了那个时候的话呢，反过来晾着你的时候，我就该大幅度的收紧了，对吧？我今天收紧一块，明天收紧一块，后天还收紧一块，是吧？块块的话呢，我都要怎么样？不停的收紧。那这个东西呢，说实在话，对于整个的这个，是吧？对于整个的台湾来说的话，绝对不是什么好事，是吧？明白我这意思吧？这个东西对他来说真不是什么好事。所以说白了，你还别觉得说这芯片产业让美国搬走了，是吧？将来回收你的成本更低。你有这个东西，咱们能聊；你没这个东西，咱聊不了了，明白吧？所以能不能保持住台积电？你在世界的这个占比到底是多少，是吧？这是由你自己来定的，你能定成，是吧？后边的事好谈，你定不成，那咱们就理解就好，按市价走，是不是？所以芯片产业这块能不能回收的成功，这个对于美国来说是至关重要的，对于台湾来说也都是至关重要的，对于大陆来说的话呢，当然也是至关重要的，因为它涉及到了将来回收的成本，对吧？等你什么都不行了，反过来赖皮赖脸的找我来了，那个时候对不起，您不是香饽饽了，咱就按市价。是啊，这都是好事儿，好吧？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谢谢收看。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话呢，可以点上右下角订阅小铃铛。有没有折非内容化的直接翻译？那么今天这一集呢，就这里，谢谢收看。